各位股友，大家好，今日就同大家講下阿里嘅短線走勢、技術分析與窩輪市場機會。阿里巴巴短線攻略，關鍵位與衍生工具機會全解析。據英偉達周二15日透露，美國政府計劃限制其 H20 晶片對中國的出口，阻礙了該公司為應對之前的限制而設計的產品線。該消息公布後，英偉達股價在盤後交易中下跌約 5%， 也相關概念股受壓，其中阿里巴巴09988下跌近 4%。截至今日16日10點38分，最新報價 105.3 元，盤中曾低見 104.6 元。阿里巴巴近期股價走勢震盪，技術面呈現多空拉鋸格局，短線投資者該如何部署？本文將從技術分析、關鍵位解讀以及窩輪與牛熊證的實戰策略，帶你掌握最新市場動向。目前股價處於調整階段，10日均線 109.16 港元與30日均線 125.58 港元形成明顯壓力，反映中短期趨勢仍偏弱。RSI 指標位於42，接近超賣區但尚未觸發強勁反彈信號。MACD 與保利加通道均顯示賣出信號，短線需謹慎看待反彈力度。關鍵支持位方面，101港元為近期重要防守區，若失守可能進一步下探 86.5 港元。阻力位觀察 123.6 港元為首度關卡，突破後才有機會挑戰 133.3 港元。值得注意的是，股價5日振幅達 14.6%， 顯示市場波動劇烈，短線交易者需嚴控風險。回顧輪證產品表現，4月11日曾推介的摩通牛證68795及瑞銀牛證68835分別錄得 29% 與 28% 升幅，表現搶眼。而認購證方面，摩通29036與瑞銀29057亦有 19% 及 16% 的表現，反映即使股價升幅未算太大，輪證透過槓桿依然可放大利潤。如你看好阿里短線成功企穩並突破120元，可考慮認購證部署。摩通認購證29104及匯豐認購證29116均以 110.4 元為行使價，分別提供 4.51 及 4.62 倍槓桿，當中匯豐產品引申波幅及日價均處低位，更具成本效益。若想捕捉更大的升浪波幅，亦可考慮牛證部署，如瑞銀牛證53180與摩通牛證69217，收回價分別為92元與91元，槓桿高達 6.3 至7倍以上，是現時市場上高效追漲的熱門選擇。反之，若你認為阿里短期反彈動力不足，難以有效企穩於110元上方，部署認沽證或熊證亦不失為一個對沖方向。認沽證方面，國軍15731行使價設於 93.6 元，槓桿達 3.3 倍，是市場中偏進取選項。熊證則可留意匯豐熊證62729與瑞銀熊證64722，分別以129元及125元為收回價，實際槓桿為 4.47 至 5.53 倍，可作為短期反彈失敗時的搏跌工具。阿里巴巴短線走勢仍受制於技術面壓力，投資者應密切關注101港元支持位的防守力度。阿里巴巴能否短期築底，準備正式展開升浪？你會點部署？留言區歡迎你分享策略，我哋一齊策局。想追蹤更多即時輪證部署建議，
記得關注港股窩輪 Jenny 賬號，緊貼市況，捕捉波幅贏機。